石头上破个大洞，屋顶惨被吹掀，往旁边一看，整块炸裂，倒在路旁。这里竟是绿岛知名的泡汤圣地——朝日温泉，以全世界少数的海底温泉吸引大批游客。想不到世界级景点也躲不过康瑞台风强大威力，屋顶被掀翻，只能暂停营业。外头道路满地断枝落叶，山坡上更有大树直接倒下，占据一个车道。康瑞台风在绿岛刮起17级强阵风，灾情连连。但强风除了影响观光业，也在台东地区造成巨大农损。一颗颗果实掉满果园，这竟是有柑橘界劳斯莱斯之称的杜脐橙，平时每公斤就要价100元，这些金贵之区全遭到台风横扫，果农心如刀割。原本再过几天就要采收出货，却被康瑞台风抢先一步。就这样剩下灭几棵了，损失已达7、8成。那目前在果树上的几成。可是经过这几天，可能还会持续落果。柑橘之王如今也扛不住强风，全被击落，灾损高达8成，灾后价格恐怕又要暴涨。但欲哭无泪的不止农民，靠海吃饭的渔民们也深受台风所害。港口渔船被碎木包围，船身破碎泡水，载浮载沉。但狂风暴雨袭击，这还不是最惨的。有些船只出发耐不住狂风，翻肚朝天，有的被冲上岸，甚至直接沉没。人都管你们，那规都浮来，还船啊都浮来，所有的冻没条都登啊。起码有超过60艘以上的渔船哦，这个都是严重的沉没以及翻覆。台东是个港口，一天之间至少60艘渔船惨烈沉没，船家找来吊车打捞渔船，根本捞不完，生财工具全部不见，渔民只能仰天长叹，笼中海寥寥。记者潘正贤台东采访报道。